带斗气，抓他！对，哎呦，对对，哎呦，拖走了。哎，我们家娃长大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后海沙拉 canal， 我是三猫。网上有很多这种沙雕玩具特别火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买了几个这种沙雕玩具回来。这些东西呢都特别便宜，而且在网上的销量都特别高，所以我就在想，那它一定有它的可取之处。可以先玩恐龙，先玩恐龙吗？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有点玛雅风格的感觉。这里面包的这颗呢是猫薄荷球。整个狸猫换太子，哎，先上个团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！让我收手。哎呀！你看他，我真的给你了过后就收不回去。哎呀，我打我，家暴！你打我！毁天灭地！就是那个这六亲不认，真的是。好了好了，给白老师闻一下好不好？这是什么？哎，啥子？他凶得很，他凶得很。你咬人家耳朵！当场起哄，亲兄弟！哎呀，生气了！你！哎呦，玩个嘴上个啥？吊着人家白老师的脱毛，吐出来！白老师的毛，吐出来，掉了一头。真是的，福福还没有闻过。我在背后。给福福耍一下好不好？他，很烂了。恐龙都吓到了，真的是。来，我用一下。你看，这个恐龙会吃掉。你看，哎，有点懵了。猪猪来，猪猪宝贝，品鉴一下，猪猪宝贝。不感兴趣。都现在已经不爱猫薄荷了，不爱了。克制，你已经长大了，你已经是大猫猫了，硬是要咬烂才行，小心崩断你的牙，我跟你说，补一颗牙可贵了，我跟你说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差不多了，我们换下一个，耍下一个好不好？你看我干啥？耍下一个，鱼摆摆。这个我要来介绍一下，有一个是可以遥控的，而且可以唱歌，其他两个就是不可以遥控的，是手动的。先耍这个红的，开关在里面，你从里面打开。这样吗？高好激动，高喜欢。你看高要动手了，大师你！这个红豆怎么这么大？这个像是个深海鱼。不是，我之前看他们有人养这种鱼的，在鱼缸里面养这种鱼，不是鲈鱼，我不知道是什么鱼，但是很多人会养这种鱼，很名贵的，可以学说话。中分。你妈变成鱼了。中分。猪带斗气，带斗气，抓他！对，哎呦，对，哎呦，拖走了。哎，我们家娃长大了。猪扒皮，行不行？我给你一馒头，过来亲嘴，过来亲一个嘴，让你尝尝老子的厉害。哎呦，吓着猪猪了，不耍了，猪猪不喜欢。试一下 B-box。你给我那个！你吼那么大声干什么？
不是，我们这买来不是给猫玩的吗？这2个大人在这玩都起劲的很。啄木鸟，你看它的发型多么的漂亮，英姿飒爽。你看这个发型，我想把这玩意儿染成绿的。这个是怎么玩的，知道吗，飞哥？你看。这个夫妇好喜欢。高来了，高来试试高来。哎呦，飞哥，太猛了，飞哥。这个就斯文很多，你看这个，显得文静，我们家和睦，你看这是。不是，你们爽，哎。我们高就喜欢这种别出心裁的地方，不喜欢这上面的鸟，就喜欢上面的棍儿，上面的串儿他一点都不感兴趣。最后一个，这个恶犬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规则呢，就是这里面有一包骨头，然后这是一堆的卡片，然后你抽到什么卡片，就要用这个猫的爪子上面夹它。当你夹到骨头的时候，这个狗突然醒了，啪，然后咬你，那么你就输了。把这个打开，赶紧打开。抽这张，拿一根白色的。Hello, it's me. 哦，3根黄色的。还有一根。我感觉这个不适合我们家的猫玩呢，有点害怕。那么我们今天所有的小玩具就测试完毕了，各位铁子们觉得哪一个买的最值呢？可以打在公屏上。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